根据司法机构网站，前众志副主席郑家朗及时任常委梁延峰，现时分别为冲刺有限公司的董事和公司采购负责人，被票控管有以应用虚假商品说明的货品作商业用途罪，但二人今日均未能出庭应讯，司法机构将再次向二人发出传票。冲刺有限公司在去年5月22号被告发在新蒲岗大有街一公厦内管有935盒标示为 ASTM Level 1的外科口罩作商业用途，但经检验后发现不符合 ASTM Level 1的标准。海关亦拘捕多名前众志成员同 The Villa 的董事，并称口罩包装上的 ASTM Level 1标示违反商品说明条例。海关共发出5张告票，其中包括前众志成员成立的冲刺有限公司票控管有应用虚假商品说明的货品作销售或商业或制作用途罪。海关人员检验口罩之后，询问理大护理学院助理教授林清博士意见。林清博士表示，外科口罩至少要有 ASTM Level 1才符合医管局的标准，如果在医疗环境使用该口罩，将会对医疗人员造成中等程度的风险。涉事餐厅 The Villa 的董事梁伯豪被票控供应虚假商品说明的货品，两宗案件会押后至11月11号合并处理，以待辩方检阅控方文件及法律意见。